龙船要沉了，快护送娘娘上小艇！本宫不要死，全凭将军安排，务必保全本宫安全。大将军救命啊！带上奴婢吧！求娘娘慈悲，给小奴一条活路吧！把木板给我，你去死吧！我这是魂穿了，没想到开局就是地狱模式。冷静，调整呼吸，顺应洋流。多谢姐姐救命之恩，要不是姐姐，奴婢和妹妹今天就死在海里喂鱼了。他明明沉下去了，这怎么可能？有影子，他还活着，他一定记得是我踹的他。要是捅到娘娘那里，我就完了，绝不能让这种事发生。都给本将听好了，岛上缺水缺粮，为了保娘娘万全，从船上抢救下来的淡水和干粮，谁也不准乱碰，全给娘娘留着。想要活命的，自己去岛上刨食，是死是活，全看你们自己的造化。不给水，不给粮，这能难得到我吗？荒野求生，我可不是白看的。姐姐，军爷们把水和干粮都收死了，咱们可怎么办呀？天无绝人之路，主子不给活路，咱们自己去刨。跟紧我，去前面的乱石滩赶海。姐姐，你看这里，运气不错，都是好东西。姐姐快放下，这可碰不得呀！姐姐有所不知，以前在内陆遭了灾，那些逃荒到海边的难民，就是吃了这些花花绿绿的鱼虾，结果当场就暴毙而亡了。哎，这姑娘莫不是饿疯了，竟去捡这些毒物？这玩意儿腥臭难闻，吃了怕是见不到明天的太阳喽。毒物，这可是千金难求的美味，你们不敢吃，我吃。过来，剥给你们尝尝。香，太香了！姐姐，这真的没有毒，比以前吃过的任何山珍海味都好吃。大伙甭愁了，这海里的东西，只要摸葱了脾性，就全都是吃食。我这儿还剩了些佛手螺和辣螺，大伙既然饿了，就拿去分了垫肚子。不过丑话说在前头，吃饱了，往后就得搭把手干活。姑娘大意，老婆子先前真是瞎了眼，才把仙丹当毒物。往后姑娘若有吩咐，老奴绝不推辞。哟，太香了，香！对，往后我们都听姑娘的，听姑娘的。对。姐姐，我嗓子干的要冒烟了。吃饱是吃饱了，可没水喝。到了夜里，咱们还是个死。军爷们守着船上剩下的净水，咱们去求水，怕是要被当场砍了脑袋。求他们干什么？靠着海，咱们还能缺水吗？走，咱们自己做淡水。姑娘使不得啊！那大洋里的海水又苦又咸，喝了不仅不解渴，还会让人活活拉到。谁说让你直接喝海水了？你俩去沙滩后面的灌木丛，多采些宽大的树叶和中空的竹筒过来。还有大伙手里有空陶罐、碎瓦片的，全都装满海水，递到我这儿来。是姐姐。尝尝，苦不苦？甜的，姐姐，这水一点苦味都没有，是甜的。这真是神仙法术啊！海水居然变甘泉了，这叫空气之当。咱们往后在岛上就能实现淡水自由。主子的水让他们自己留着喝吧。这鬼地方，本宫真是一刻也待不下去。回京的官船若是不来，本宫迟早要被这海风吹死。娘娘，您是千金之躯，到了哪儿都是有老天爷庇佑的。夜里海风凉，您身子骨娇贵，可不能受了寒。
奴婢方才用小火把这斗篷烘得暖烘烘的，您披上试试。难为你这时候还能有这份心思。能伺候在娘娘跟前，替您芳风蜜语，那是奴婢几辈子修来的福分。只要能瞧娘娘金安，奴婢心里就踏实。你这丫头倒是个忠心的，比海里那些只知道哭喊的废物强多了。娘娘，这是臣用沉船上抢救出来的腊肉熬的清粥，您多少用些，保重凤体啊。撤下去吧，油腻腻的，本宫看着便心烦。春桃，这2日你伺候的还算得力，本宫向来赏罚分明，这盘子里的清粥残糕便赏给你尝尝嘴巴。奴婢叩谢娘娘圣恩，娘娘真是1等1的活菩萨，奴婢下辈子衔草结环也报答不了娘娘的恩情啊。外围那帮奴才这会儿怕是早就饿得嗷嗷叫了吧？哼，一群低等宫女也配跟我春桃比？尤其是那个命大没死透的苏青，不给水也不给粮，指不定正瘫在沙滩上等死呢。水，给口水喝吧。老天爷呀，这活生生是要渴死人啊！叫唤什么？惊扰了娘娘的圣驾，大将军活剥了你们的皮。有这力气，豪僧不如想想明儿个怎么去林子里刨树皮。苏青这会儿指不定正趴在礁石缝里填海水，待会儿赏他舔2口碗底，省得他那张嘴瞎说。苏青，死哪儿去了？瞧见本姑娘过来了，还不滚过来见礼？这味道比娘娘刚才吃的那盘烧鸡还要诱人100倍，这怎么可能？慢点吃，嚼碎了再舔。姐姐，这也太好吃了，比京城的大肉还香。你们怎么会有这些吃食？这是海里的毒物，吃了是要断肠烂胃的。你竟敢使妖法骗人！妖法？春桃，看来你伺候娘娘这2日，光顾着长心眼，倒是一点见识都没长。这些都是海里的物件，只要懂怎么做，就是能填饱肚子的美味。你那盘子里的鸡腿都快风干了，要是再不吃，待会儿招了苍蝇，可就白瞎了娘娘的圣恩了。大伙儿都过来瞧瞧啊！这苏青平日里连水都不会游，如今一登岛，不仅没饿死，竟然还能吃上这等肥美的肉吃。她一个下等宫女，上哪儿弄来的生活物件？又上哪儿弄来这么多干净肉吃？定是大将军带着军爷们清点龙船物资的时候，他暗中偷了原本属于娘娘的军粮和火刀火石。苏青，你胆大包天，连皇家救命的物资都敢偷，这可是要掉脑袋的死罪！嬷嬷，这春桃不是摆明了睁眼说瞎话吗？咱们这几天的螃蟹螺肉，可都是跟苏姑娘赶海抓来的，哪是偷的啊？嘘，你小点声，不想要命啦！春桃现在可是娘娘跟前的红人，没瞧见她手里那叼着公文的盘子？就是，春桃要是回去在娘娘面前吹吹风，咱们都得跟着一块儿掉脑袋。春桃姐姐，快别乱说！这青蟹是苏青姐姐顶着大太阳带我们从小水洼里一双手抓回来的，这火也是姐姐费尽心思生起来的，我们没偷东西。呸！你这小丫头片子，吃人嘴短，自然替她遮掩。是不是偷的？等本姑娘去禀了大将军，让侍卫们过来一搜便知。到时候我看你们还怎么嘴硬！这蠢货真是一点脑子都不长，偷军粮。大将军和那帮天天守着粮草的士兵能不知道？剩余的干粮就那么多，闭着眼睛就想栽赃我，真以为搬出皇权当枪党就能平白无故在荒岛上要了人的命？待会儿大将军查不出东西来，在主子眼里，他就是一个谎报军情、搬弄是非的跳梁小丑。那本姑娘就坐在这儿，看你怎么收场。大将军，大将军救命啊！出大乱子了！大将军，那个叫苏青的反了，他手脚不干净，竟敢暗中要盗窃皇家救命的物资。放肆！粮饷物资皆由本将亲自派兵把守，谁能在这岛上神不知鬼不觉地偷走军粮？将军明鉴啊！奴婢方才奉娘娘之命去外围瞧瞧，谁知那苏青不仅没饿死，反倒在乱石滩上大鱼大肉的吃上了。
他跟前还生着大火，烤着肥美的肉食，那香味飘得老远，外围的奴才们全都看见了。来人，点一队人马，随本将去外圈搜查。苏青啊，苏青，这回大将军亲自带兵过去，我看你还怎么嘴硬，等死吧你！大将军，就是他！你快让人送啊！瞧瞧这火，还有这些吃食，将军，这人赃并获可由不得他抵赖。苏青，本将问你这火，还有这满地的吃食，究竟是从何而来？回大将军，奴婢绝无胆量偷窃军粮。大将军白天清点的军粮，皆是精致的白米与风干的腊肉、烧鸡，而奴婢和这2个丫头今晚所食，皆是这乱石滩上退潮后留下的大青蟹与海胆。至于这火，是奴婢用岛上随处可见的干木柴，耗费了大半个时辰，用木棍在大木块上死命钻磨，冒了烟才取出来的火种。奴婢纵有天大的胆子，也辨不出朝廷的军粮来。船上的粮食确实都是精米白面，哪里有什么螃蟹和这些死物？这小丫头说的倒是对得上账，不用火石就能钻木起火，还能在这被视为毒物的乱石滩里找出果腹的法子。一个寻常宫女竟懂这些。春桃，你口口声声说她偷窃军粮，可本将在这里瞧见的，全是一些古怪海鲜和满地的破木柴。你身为娘娘的贴身女仆，不想着如何在这绝境中寻找活路，反倒为了私怨谎报军情，封建血的摆设吗？将军饶命！将军饶命啊！奴婢该死！奴婢也是一门心思为了娘娘的安危着想，一时看走了眼，这才诬陷了旁人的碎嘴。求大将军念在奴婢平日里伺候娘娘还算尽心的份上，饶了奴婢这一回吧。若是在军中，这种谎报军情的早就拉出去赏了军棍。可她到底是娘娘身边的贴身丫头，真动了娘娘用惯了的人，反倒不好交差。哼，看在娘娘的面子上，本将暂且记下这顿板子，若再有下次，定斩不饶。这就是你巴结了大半天，宝贝的不行的御赐龙肝凤髓，如今落了地沾了沙，倒真是相得益彰。春桃，你若是舍不得，大可捡起来继续煮。苏青，你凭什么用这种眼神看着我？你不过是个差点淹死在海里的废物，要不是运气好捡回一条命，你现在早就成了鱼虾的烂肉了。你在这儿装什么高傲？我凭什么？就凭我今晚吃的是现烤的肥美青蟹，喝的是热腾腾的鲜鱼汤，而你费尽心思去跪去求，到头来却只能端着一盘随时会招苍蝇的冷饭。只要我春桃还有一口气在，就一定不会让你好过。梁子是彻底结下了，不过一个古代宫女凭什么和我斗？娘娘，你感觉如何？快拿回水来！疼，本宫的肚子像是有刀在绞一样。大将军，出大乱子了！娘娘和女官们这是饮了脏水，引发了极其严重的急腹症与腹泻呀！昨夜特大暴雨，山洪泥石流冲下来，把咱们从船上抢救下来的干净军用净水全都给混进了泥沙和腐败库液，如今存水里全是一股子恶臭的泥沙味儿，根本没法入口。娘娘本就娇贵，喝了这污水，身体哪能扛得住啊？若再这么拉下去，整个人非得虚脱致死不可。可臣手里没有对症的药草，这可如何是好啊！净水全毁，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闯进来。苏青，这回可是你自找的！娘娘，大将军，奴婢知道谁手里还有干净水。奴婢昨夜亲眼瞧见，那苏青手里有的是清澈见底的干净井水，正一碗一碗的喝着。如今娘娘生病受罪，她却不肯主动献给娘娘，反倒躲在外面自个儿偷喝。此女眼睁睁看着娘娘受罪，当真歹毒至极啊！混账！一个奴婢竟敢挑衅本宫的威严！大将军，即刻带人把那个苏青给本宫抓过来！本宫要让他知道，在这岛上谁才是主子！末将领命。怎么又是这个苏青？
上次这春桃诬陷人家偷军粮，这回存水被污染，他又跳出来指控私藏净水。眼下娘娘震怒，且净水确实关乎全军生死，不管苏青从哪儿弄来的水，都必须亲自过去看个清去。来人，点一队精锐侍卫，随本将去外泉抓人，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苏青，这回是娘娘亲自下的死命令，私藏净水，我看这回哪个神仙还能救得了你？大将军，您快瞧，人赃并获！苏青手里当真藏着清澈见底的干净水，您还不快把它拿下，带回去听凭娘娘发落！这大雨刚过，全岛的水源都变成了烂泥汤，这丫头究竟是从哪儿弄来这么干净的水？苏青，你私藏净水，坐视娘娘与随行女官重病而不管，按律当施以重刑，没收水粮。你可有话要说？大将军明鉴，这水是奴婢用粗陋的竹筒和破罐子费了几个时辰才勉强熬出来的几口。奴婢身份微贱，若非今日大将军带人过来，奴婢甚至连核心营地的门都进不去，又谈何主动献水？方才强见大将军神色匆匆，奴婢斗胆猜测，娘娘和诸位女官饮了昨夜的脏水，此刻怕是正受着极腹症与泄泻之苦。奴婢不才，手里正好采了几味对症的草药，配合这碗无杂质的清水，专门克制腹泻恶疾。若是大将军信得过，奴婢愿随将军前往营地，尽心为娘娘分忧，以绝后患。面对重兵包围，没有吓得屁滚尿流，反而顺着娘娘生病的节骨眼儿，主动递上来一把能救命的梯子。这份沉稳和眼界，绝非普通宫女可比。娘娘要是真有个三长两短，我这个护驾不力的将军也得掉脑袋。如今太医没了法子，不如死马当活马医。横竖这丫头在自个儿手里也翻不出什么风浪。好，本正就给你这个机会。若你真能治好娘娘，这私藏净水的罪名，本将便替你消了。可若敢耍花样，或是治不好，本将当场就治你的罪。带上你的药和水，随我走。奴婢遵命。他居然靠着几棵烂草和几句逢迎的话，就混成了去给娘娘治病的能人。大将军，这分明是缓兵之计，您不能信他呀！滚！治病，连宫里的太医都治不好，你拿什么治？等到了娘娘跟前，只要你出了一丝差错，本姑娘定要让你好看！你们这帮废物，连个腹泻之症都治不好，本宫要是活不成，你们一个也别想回京！娘娘息怒，娘娘息怒啊！这荒岛上山洪爆发，平日里相熟的药草全被泥沙埋了。娘娘，微臣带人把苏青带到了。娘娘，就是这个苏青，她私藏了干净的水，自个儿偷偷喝，这才害得娘娘没水润喉。她方才在大将军跟前还满口狂言，说手里有土方子能治娘娘的病，你可千万不能信她呀！太医，药在这里，您瞧瞧吧。大将军，微臣自幼研习医典，辨识过的草药成千上万，可这丫头拿来的根本就不在医书药典之上。微臣行医几十载，从未听闻此物可以入药。连太医都不认识这烂草，苏青，你拿一堆海边的毒草就敢来糊弄娘娘，分明是怀恨在心，想用这无名毒草毒害娘娘啊！苏青，太医不识此药，你若拿不出依据，本将现在就只能治你一个欺君之罪了。马齿苋和番石料叶是野外最常见的止泻抗菌特效药，可这个时代的太医平日里用的都是人参、鹿茸当归，哪里懂得这种平民甜方？奴婢在老家时，百姓们遭了灾拉了肚子，买不起药，全靠在田埂上拔这些杂草熬汤喝，2剂下去，药到病除。既然太医和春桃姐姐都说这是毒草，那奴婢便当着娘娘和大将军的面，先吃给你们看。药若有毒，奴婢现在就活该穿肠烂肚。娘娘现在嘴唇干裂，眼窝深陷，太医应该知道，这是体液流失过多的脱水之病。光止泻是不够的，得先补充元气。奴婢这碗水里配了有微甜的野果汁，最能补充娘娘流失的力气。喝不喝，全凭娘娘定夺。给本宫端过来，娘娘不可！
这水当真神奇，本宫觉得身子松快了不少。快把那丫头的药草给本宫也捣烂服下。苏青是吧？你这偏方倒是有奇效。本宫向来赏罚分明，你既治好了本宫的急症，先前私藏水源的罪名便一笔勾销了。奴婢叩谢娘娘恩典。听大将军说，外圈那些个奴才如今连口热汤都喝不上，你倒是能带着人抓蟹生火，可见是个有本事的。既救了本宫的命，自当重赏。来人，把大将军白日里送来酱牛肉、那坛子御赐的杏花白梅酒，还有那床刚晒好的干净云丝棉被，通通赏给苏青。在这连草根都快被勾干净的荒岛上，棉被和高热量的酒肉，比赏真金白银要实用100倍。春头，你口口声声说苏青私藏军水，居心叵测。若不是苏青献药，娘娘凤体受损，你担待得起吗？将军饶命，娘娘饶命啊！奴婢也是一心为了娘娘的安危着想啊。奴婢瞧见他手里有干净水，太医又不认得那草药，奴婢是真的怕他存了歹心。奴婢对娘娘的忠心，天地可见啊！够了！大将军说的对，本宫容得下犯糊涂的，却容不下搬弄是非、险些害了本宫性命的脏东西。大将军，这等恶奴不必留情，按军法处置吧。末将领命。来人，把春桃拖下去军法处置，无令不得踏入内圈一步。娘娘饶命啊！苏青是你害我，是你害我！春桃千方百计想借着上层的刀来杀我，却忘了这把刀从来不长眼睛，谁要是用得不好，最先砍掉的就是自个儿的脑袋。这丫头绝不是个寻常的粗使宫女。牛肉，那是真牛肉啊！还有棉被，那么厚的云丝被，盖上去该多暖和！凭什么大家一起落难？他不仅能吃饱，还能得到贵人的重赏。大伙瞧见了吗？那可是大块的酱牛肉和御酒，咱们在这等死，他一个人却要独享富贵。那娘娘都说了，赏赐是给苏青一人的，旁人连根毛都捞不着。怀璧其罪。这床厚棉被和这块肉，在没权没势的外围，就是催命的符咒。要是今晚敢抱着棉被吃肉，到了后半夜，这帮被饥饿逼疯的灾民，绝对能把我生吞食剥了。既然保不住，不如索性的肉个价值炸到最大。大压二压压，升高火，把洗干净的那口破铁锅架起来，倒满纯净水。大伙儿都别在暗处蹲着了，带着你们赶海用的椰壳破碗都过来吧。这酒是娘娘赏的御酒，今天大伙儿挨个传下去，一人一口，驱昨夜大雨灌进体内的寒气。好酒，真是好酒啊！这肉和酒确实是娘娘赏给我一人的，但如今咱们流落荒岛，同舟共进才是活路。我苏青不是吃独食的人，往后有我一口肉吃，就有大家一口汤喝。苏娘，你真是活菩萨呀！白天吃您的螺肉，晚上还给大伙分肉汤喝。先前是我们猪油蒙了心，竟还生了歹意，真不是个东西。往后在这岛上，谁要是敢动苏姑娘一根汗毛，老子第一个跟他拼命。一碗热汤不仅能化解一场血腥的抢夺，还能把一盘散沙死死拧成一股绳。我煽动的人全成了他的死种。春桃那娘娘不是说等这丫头睡熟了就动手吗？怎么到现在还没动静？闭嘴！你瞧那边。今天终于能睡着好觉了，这被子可真舒服。呸！真他娘的邪门了！一碗汤就把这帮穷骨头的魂给勾走了。这要是冲过去，别说抢牛肉了，咱们几个非得被这帮疯子活活砸死在这儿不可！走走走，赶紧散了！废物，全是一帮没种的废物！一碗烂肉汤就把你们收买了！
苏青，你这个贱人，你凭什么？大伙儿都把手里的活计停一停，听我唠两句。既然大伙儿信得过我苏青，那往后在这岛上，咱们就得拧成一股绳。想要活命，就听我的安排。大丫、二丫，你们带着几个体力弱些的丫鬟，往后专门负责在海滩附近拾捡干柴，顺带把这几天攒下来的椰壳和破罐子刷洗干净，等候调度。明白了，苏姑娘。至于你们几个，跟着我，咱们今天去把退潮后的海鲜陷阱全部重新清理一遍，顺便去林子边缘多砍些结实的木料回来加固草棚。我保大伙每天都有热汤喝。全凭苏姑娘差遣。没有一刀一枪，竟然比我这内圈的滨海正气。这丫头真是不简单。将军，属下无能，属下还能巡逻。行了，别动，去后面歇着。来人，把他的巡逻班次顶上。没有盐，这支军队用不了3天就会彻底垮掉。到时候在这野兽龙行的荒岛上，所有人都是死路一条。大丫、二丫，把咱们这几天积攒熏制出来的鱼干都拿出来。大姐，那可是咱们好不容易攒下的口粮，真的要送过去啊？蠢丫头，军队要是垮了，这岛上的秩序就会彻底大乱，懂吗？哦，懂了。苏姑娘，这怎么好意思？你们外围过得也艰难。军爷拿着吧，吃饱了才有力气守卫防线。光给食物还不够，他们的肌肉抽搐，私自提炼海盐是掉脑袋的谋反死罪。富贵险中求，不对，这回是人命险中求了。谁？大将军，是奴婢。深更半夜，你不在外围歇息，孤身一人摸到本将的驻地，所为何事？大将军明鉴，奴婢白日里瞧见将士们大面积抽筋脱力，心里焦急。实不相瞒，将士们之所以如此，是因为身子里没了盐。你倒是个懂行的，可如今全军精盐断绝，你跟本将说这些，难不成你手里能变出盐来？奴婢变不出来，但奴婢以前在家乡时，曾见过将海水熬煮过滤，提炼出雪白的精盐。胡闹！你可知在大成律法中，私盐形同谋反，是株连九族的死罪。你一个宫女，竟敢在本将面前大言不惭，简直是嫌命太长。大将军，规矩是死的，人是活的。如今在这荒岛上，前不着村后不着店，若再没盐，将士们连刀都提不起来。至于那律法，全看大将军今日是想要将士们的性命，还是想要那京城里的死规矩了。这丫头的胆识和手腕，当真是我平生仅见。你当真能熬出精盐？能，只要有火有海水就行。好，本将准了。此事天知地知，你我知。日后若真出了事，本将一肩担之，绝不连累你。奴婢叩谢大将军信任。你们几个脚步轻一点，跟本嬷嬷进去瞧瞧。好大的胆子！你们在干什么？大嬷嬷饶命啊！给大嬷嬷请安，不知大嬷嬷大驾光临，有何贵干？有何贵干？私熬金盐！你一个底层的宫女，竟敢触碰朝廷铁律！来人，把这几个活腻歪的给本嬷嬷盯着，谁也不许放走！娘娘，出大乱子了，出天大的乱子了！毛毛躁躁的成何体统？这荒岛上还能出什么大乱子？娘娘啊，老奴方才在海滩岩洞里亲眼瞧见那个叫苏青的丫头私自提炼海盐。娘娘，天下皆知盐铁乃朝廷官营，私盐形同谋反啊！更要紧的是，他竟敢用这些私盐去分给军中的将士，大肆收买军心。若是不收拾他，回京之后被御史台弹劾起来，必会连累娘娘清誉，此女断不可留啊！本宫看他是活腻歪了，以为救了本宫一次就能胡作非为，传本宫口谕，即刻将那苏青乱棍打死，暴尸海滩。本宫要让外环那些婢女看看，挑衅皇权是个什么下场。老奴领旨，这就让侍卫。末将参见娘娘。娘娘息怒，末将深知此乃朝廷铁律，罪不容忧。但眼下情况特殊，求娘娘念在全岛局势的份上，暂且饶那丫头一命。大将军，
你这是何意？那苏青私恋关颜，甚至私分给将士收买军心，这是何等的大罪！你身为大将军，竟然还要为一个婢女跪下求情，难不成你也被蒙蔽了双眼？末将不敢。娘娘明鉴，全岛上百将士因为连续数周不闻言位，先前已经大面积抽筋脱力，封锁线几乎崩溃。若没有这位姑娘在暗中熬制的营盐，及时给将士们补给，将士们现在连刀都提不起来呀！山洪恶兽扑过来，防线一垮，谁来护卫娘娘的万金之躯？这盐其实是末将为了全军活命逼着他去炼的。要治罪，也该治末将从权之罪。求娘娘开恩，留他一条生路。等回朝之后，末将甘愿领受责罚。这丫头能熬盐，确实能救命。可要是就这么轻飘飘放过了，皇家威严何在？更何况她在外面一呼百应，如今连军中将士都成了她的情。若由着她继续壮大，假以时日，这岛上谁才是主子？大将军，你起来吧。本宫并非不知轻重之人，既然这盐是全军的命根子，本宫可以不要他的脑袋。但是死罪可免，活罪难逃。既然他有能耐在这岛上折腾，那本宫这核心营地往后便不再留他这种居心叵测之人。传本宫口谕，即刻把苏青还有一起参与炼盐的2个丫头统统驱逐到荒岛深处去，由他们自生自灭去吧。老奴遵命。娘娘开恩啊！那荒岛深处荆棘密布，毒虫横行，3个弱女子被扔进去，这和要了他们的命有什么区别？够了，大将军，本宫已经网开一面，饶了他的死罪。你若是再替他多说一句，本宫便治你个同谋之罪。呸！这会儿功夫，苏青指不定早就被岛上的哪头恶兽的口粮了。你平日里不是挺能耐吗？这回连骨头渣子都得烂在这孤岛的烂泥滩里。大姐，咱们今晚真的要睡在这密林里吗？我怕。大姐，这里会不会有吃人的畜生啊？咱们连把刀都没有。哭什么？把眼泪擦干净。这海岛深处对咱们来说才是真正的风水宝地。大丫二丫，把木头码好了，今天大姐带你们盖一座神仙都羡慕的大房子。就这儿了，这4棵树的位置绝了，正好当房珠子。大丫，把那根粗的递给我。二丫，去找最韧的青藤，多扯一些过来，越长越好。好嘞，大姐。大丫，把叶子递上来，记住要反着叠，像盖瓦片一样，一层压一层。大姐，这样真的不漏雨吗？这海岛上的树叶子表面有层油，雨水落上来就顺着滑下去了。只要咱们叠得够密实，外面下再大的暴风雨，里面连个水晶子都漏不进来。天哪，大姐，这比咱们在京城下房里睡的通坡还要舒服，还要干净呢！真的，一点也不潮。大姐，你太厉害了！大姐，为什么要挖3条啊？挖一道宽的。海岛上暴雨急，一道大沟容易被烂泥冲垮堵死，咱们弄成阶梯状的，水顺着一级一级往下流，不仅能泄洪，还能把泥沙留在上面那层。大姐，这又是做什么的？这是最经典的防兽陷阱。晚上要是岛上的夜狼或者山猪敢夜袭，保管叫他们有来无回。明天一早，咱们止不顿还能有新鲜肉吃。大姐，你从哪儿淘弄来这么多好东西？那帮贵人坐吃山空，只知道死守着内圈那点快发霉的军粮，哪里懂得这密林里的宝贝。大嬷嬷和娘娘这番自以为严苛的驱逐，反而彻底帮我解开了身上的枷锁。没有了封建强权的压迫，这海岛对我来说根本不是绝路，而是一个巨大的取之不尽的天然宝库。娘娘、大嬷嬷，你们就守着那点快要发霉的军粮，慢慢熬吧。大姐，是大将军，又带人来巡逻了。把四周再排查一遍，看看有没有流寇留下的痕迹。是，末将遵命。拿着。哎呀，大将军这例行公事排查流匪，怎么查着查着还把内圈的口粮给查到奴婢这儿来了？这要是让娘娘和大嬷嬷瞧见，奴婢这私通军将的罪名，怕是又洗不清了。胡言乱语什么？本将不过是瞧着这些东西搁在营帐里碍事，扔了也是浪费，这才顺道带过来的。你爱吃不吃，莫要不识好歹。成，那奴婢代大丫二丫叩谢大将军顺手的恩典了。你这树屋的屋顶太薄了，海岛上过几天必定还有暴风雨，
还有这地下的排水沟，挖得不够深，若是山洪爆发，底下非得积水不可。这冷冰冰的家伙，该不会是喜欢我吧？大将军，您天天往我这被皇家驱逐的破地方跑，还亲自帮奴婢干活，当真不怕娘娘知道了降罪于你？本将说过，此乃例行公事，全是为了全岛防线的大局，姑娘莫要多想。哼，死鸭子嘴硬，不喜欢我，你耳根子红个什么劲儿啊？大姐，这风好吓人啊，树屋晃得厉害。别慌，咱们这树屋生根在4棵最粗的海树上，结构稳得很。二丫，去把咱们攒下的干草再往里挪挪，别让风卷进来的水汽弄潮了。哎，知道了，大姐。得亏前些日子那个傲娇的大将军天天来例行公事，闷不吭声的把这几道沟渠挖得又深又阔。大姐，咱们屋里当真一点水都没漏进来。那帮贵人这回怕是要遭大罪了。内圈营地建在平潭海滩高处和避风山脚下，平日里看着舒适，可一旦遭遇特大暴雨，山洪夹杂泥石流冲下来，那就是毁灭性的灾难。苏姑娘，大水冲毁了营地，物资全无。娘娘和将士们饥寒交迫，还请苏姑娘行个方便。大姐，这嬷嬷和娘娘前几天还作威，非要把咱们赶进这林子里自生自灭，连床被子都不给。如今他们自个儿遭了灾，倒想起咱们了。瞧那阵仗，咱们好不容易盖起来的干爽屋子，怕不是又要被他们夺了去？就是啊，大姐，咱们可别轻易应了。他们人多势众，若是进来了，哪里还有咱们姐妹的活路？都把嘴闭上，把心思收一收，听我吩咐。这位娘娘是当今皇帝的宠妃，朝廷迟早会派大军来搜有。若图一时痛快作践她，回京之后就是诛九族的死罪。如果这时候不计前嫌帮助他们，回京之后，这就是我最稳固的护身符。大将军快请起！娘娘万金之躯，遭此天灾，奴婢身为子民，岂有坐视不理之理？大丫，去把我前些日子用干树皮熏干的那几身干净衣裳拿下来。二丫，生合火，把咱们存着的纯净水和海鲜干通通下锅，熬一锅最浓的热汤来。是，大姐。娘娘，林子里湿气重，这树屋离地2米，干燥异常。奴婢在上面铺了厚厚的干净野薄荷草，最能祛湿速寒。还请娘娘赏脸一架上去避避烦寒，让大嬷嬷伺候您换身干爽衣裳。本宫先前那般，娘娘言重了，同舟共济方是活路。这丫头的心胸，就是朝堂上那些自诩贤臣的文官也未必做不到。本宫好了。太医呢？把张太医叫过来，就说娘娘烧得厉害。将军，张太医他昨夜被山洪冲进泥潭里，这会儿整个人都烧糊涂了，连自个儿的名字都记不得了，哪里还能瞧会上？娘娘这是夜里泡了冷水，热气散不出去，寒气淤积在骨缝里引发的高烧。要是不赶紧把汗发出来，把体温降下去，这脑子非得烧坏了不可。苏姑娘，先前是老奴出游蒙了心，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求您救救娘娘，救救大伙儿吧！苏姑娘，本将知道这委屈了你，但如今全岛上100条人命，皆系于姑娘一身了。大将军放心，奴婢自然不会坐视不管。大丫、二丫，拿上竹筒，跟着我去林子东边的那片向阳坡。我记得前天在那里瞧见过大片的野生姜藤和野葱根，还有可以止咳解表的茎叶草。知道了，大姐。慢着，苏姑娘，本将带人陪你去，林子里危险。大将军还是留下来坐镇大局吧。有这功夫，不如让你手下那些还没发烧的兄弟赶紧去多砍些干柴，把火生得旺旺的，把这林子里的湿气给我狠狠地逼出去。还愣着干什么？没听见苏姑娘的吩咐吗？动作都给本将快点，去砍柴生火。二丫，把这些野生姜和野葱根用石头捣碎，
连带着这些干柴全部扔进咱们存下的纯净水里，大火猛熬。知道了，大姐。娘娘，药来了，奴婢伺候您喝药。苏青，先前是本宫糊涂，听信了谗言。往后在这岛上，本宫全听你的安排，断不会再让人委屈了你。末将在参见娘娘，给娘娘请安。都给本宫听好了，此番大难，若非苏青不计前嫌，本宫与你们早就成了一具具尸骨。往后在这岛上，苏青的命令就是本宫的口谕，无论是外围的杂役，还是军中的将士，凡岛上的一切，通通听从苏青的安排。若有谁敢居功自傲、阳奉阴违，便等同于抗旨不遵，本宫定斩不赦。奴才领旨，谨遵苏姑娘调遣。奴婢叩谢娘娘信任，定不负娘娘所托。大姐，那咱们今天是不是还要去海滩上捡那些小螃蟹啊？捡螃蟹那点小打小闹，往后留着当零嘴。如今咱们手里有了正规军，就得干点大事。今天大姐带你们下海捞大鱼去。大将军，劳烦您挑30个兄弟抚去林子东边，砍最坚韧的青藤和藤皮回来。剩下的人跟着大鸭、二鸭，把这个网眼结构记熟了，咱们用藤皮结大网。一营砍藤，二营结网，都给本将把招子放亮些。谁要是结得松了漏了，军法处置。是。大将军，让你的人把结好的3张大藤网用重石头沉死在那个窄口子上，就是现在！每隔5步站3个人，手里拿长矛和竹竿，一起积水驱赶，把鱼群往网里赶。听苏姑娘口令，积水。起网！哎呦天爷呀！这么多鱼，一辈子都没瞧见过这么多鱼啊！大姐，这海鱼虽然多，可没有油水，天天这么白水煮着吃，这嘴里都快淡出鸟来了。小丫头，你这嘴也太馋了吧！等着，大姐今天给你们弄一桌烧烤，降维打击一下你们的舌头。大姐，这树结的果子黑乎乎的，闻着还刺鼻，摘它干嘛啊？傻丫头，这是野生胡椒。还有这边，瞧见这长满小刺的叶子没有？这是天然的山花椒替代品。再把那些晾干的海带磨成碎末，这就是纯天然的提鲜味精。在这儿，这儿，还有这儿，架3个烤肉架。这是什么神仙味道？怎么这般香？老奴活了这大半辈子，在宫里什么御膳没闻过，怎么这荒岛上的味儿竟让人有些坐立不安呢？娘娘，尝尝奴婢用海岛野山珍做的炭烤风味，最是发汗开胃。这世间竟有这般好吃的物呀，比那御膳房里死气沉沉的炖菜强了100倍。苏青，你当真是个1等1的奇女子，本宫还真是小看你了。往后回了京，本宫定要向皇上给你讨个大大的封赏，谁也别想再欺负了你。苏青，你凭什么所有人都向着你？苏姑娘，这藤网您瞧瞧结实不？俺特意加了3道骨。挺好，难为你心细。很好，看来一营的精力很是充沛。既然一营编网编得这么好，说明手脚还不够麻利。去，负重30斤，绕着西边的海滩跑20圈，无令不得歇息。啊，将军，末将30圈。军纪散漫，本将不过是例行整顿军纪，
姑娘莫要多想。大将军，您这军纪整顿的，奴婢怎么闻着酸溜溜的呢？胡言乱语！本将去前行排查流口。堂堂大将军，脸皮还真是薄啊！在这荒岛上待得久了，每日除了看海便是瞧树，本宫这骨头架子都快闲散了。娘娘既然觉得无聊，不如办一场篝火晚会，让大家也热闹热闹，顺带冲冲这岛上的晦气。您瞧如何？篝火晚会，这名头倒是新鲜，准了。来，兄弟们，这一杯咱们敬苏姑娘。若不是苏姑娘，咱们早就冻死在先前的台风里了。敬苏姑娘！将军，这果酒是苏姑娘亲手酿的，甜口却有后劲，您尝尝。老大，咱们就剩最后半桶的鱼干了，再不抢点吃食，不等官兵来缴，自个儿就得活活饿死在海里。急什么？睁大你的眼看看那是什么？瞧见那些汉子的架势没有？那是朝廷正规军配发的玄铁长矛和斩马刀，还有那个坐着喝酒的汉子，那身段那气势，绝对是军中数一数二的杀将。老大，那咱们怎么办？就这么撤了？他娘的，这荒岛上怎么会驻扎着朝廷的大兵？真是晦气！谁？出来！诸位好汉，别动手，自己人！你们是在愁那些当兵的吧？别怕，他们今晚都喝了果酒，防备松散的很。你是个什么东西？这岛上的将士虽然厉害，但每天夜里西边的哨位都会轮空。全岛现在吃不完的银盐熏鱼干，还有几大桶纯净饮用水，全藏在北边那个树屋底下的地窖里。只要你们答应事成之后带我出海，给我一条活路，我现在就带你们走西边的暗道，我帮你们无上拿下全岛。我要让那帮作践我的人统统死绝！好，只要真拿下了全岛，不仅带你走，这岛上的财宝物资也有你的一份。走，带路。老大，瞅见没？那就是那苏青弄的蓄水槽。一营和二营待会儿轮班换防，必定要来这儿痛饮凉水解酒。只要在这儿下了药，保管叫他们一个也跑不了。那还等什么？赶紧给老子倒！只要把这帮大兵麻翻，这岛上的盐和肉就全成了老子的了。苏青，你不是高高在上吗？你不是一呼百应吗？待会儿等药力发作，本姑娘要亲眼看着你被这帮海盗践踏，我要让你们通通跌进泥潭里！痛快，当真是痛快！苏姑娘这果酒比京城里的百花酿还要够劲儿。一营的兄弟喝完最后这口酒，跟着老子去西边换防，让二营的兄弟下场歇歇。是。这感觉不对，手脚发沉，脑门像被棉絮堵住，什么药？成了，老大全躺下了。我身体毫无异样，全岛只有我从不喝大锅里的水酒，只喝自己用蒸馏秘制的纯净水。是有人在水里下了蒙三药，富贵险中求，先示敌已弱。苏青，你也有今天！平日里装的跟个救世主似的，这会儿还不是任人宰割？老大，这就是苏青，全岛的物资全他弄出来的。发财了，兄弟们，先把盐和肉给老子搬上船，快，别耽搁时间。防守极为松懈，这就是现代格斗术里绝佳的单兵反杀破局点。
敢拿我的东西，这荒岛可不是你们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地方。大将军，你没事？外面有海盗，快走！这帮该死的杂碎，竟敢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要翻全军！本将这便去活剐了这群畜生！站住！你疯了！你现在出去就是送死。外面海盗的人数至少是我们的数倍，手里都带着家伙，你单枪匹马去跟几十个亡命之徒硬拼。大将军，你平日里的运筹帷幄都就着果酒喝进狗肚子去了吗？这时候必须智取。姑娘教训的是本将鲁莽了，可如今全军毫无反抗之力，如何智取？这是山里的金线莲和野马蹄根，有极强的催吐和强效停神功效。这帮海盗贪得无厌，这会儿正忙着跟蚂蚁搬家一样把东西往船上运，咱们正好利用这个时间差，把药都喂给大家。别动，继续装死，听苏姑娘吩咐。老大，你快瞧啊，这最后几箱子全是1等1的雪白精盐啊，一丝杂质都没有。好盐，老子这辈子都没见过这种成色的精盐。苏青啊，苏青，你折腾了半天，到头来全便宜了我。苏青，待会儿就让老大把你那张漂亮的脸蛋生生划烂。什么动静？白匪杂碎，一品将军在此，尔等还不速速受死！这怎么可能？你们不是中了蒙三药吗？给本将杀，一个不留！老实点儿，我才要了你的狗命！娘娘，娘娘饶命啊！是这帮傻子拿上香刀逼奴婢的呀！被他们用刀架在脖子上，奴婢若是不带路，他们当场就要剐了奴婢。奴婢对娘娘的忠心日月可见，都是这帮畜生逼我的！求娘娘明察，求娘娘饶命啊！春桃，你当我这耳朵是聋的，还是大将军这营子里的兄弟都是傻子？方才在物资库大门口，你跟那海盗头子邀功的时候，口口声声说全岛吃不完的银盐熏肉通通藏在这儿，怎么，这也是海盗一刀一刀逼着你把词儿念出来的？死到临头还敢瞒天过海！落难登岛那日，若不是你贪生怕死，硬生生从原主苏青手里抢了木板，苏青姑娘何至于差点葬身鱼腹？后来你又一而再再而三的投毒陷害，如今更是通敌引匪，要谋害娘娘圣驾！你这颗心当真是黑到了骨子里！够了，本宫倒真是低估了你这个养在身边的白眼狼，当真是狗胆包天，连本宫的性命也敢拿来当你垫脚石。本宫要是让你活过今晚，律法的威严何在？奴婢知错了，求娘娘念在奴婢伺候多年的份上，饶奴婢一条。给本宫拿开你的脏手！宫女春桃，事主通敌，罪大恶极。大将军，把他给本宫拉下去，当场处死，以正军威，以儆效尤。末将领旨，来人，拖下去，斩！娘娘饶命啊！苏青，本姑娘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苏青，前几日你救本宫于恶疾，又在昨夜临危不乱，解了全军之围，你当得起1等1的功臣。本宫今日在此立誓，待回京之日，本宫定要让皇上重重赏你，许你一世无上荣光。奴婢叩谢娘娘圣恩。朝廷的搜救大军总算是到了。将军，官船靠岸了！这哪里是落难？这分明是来治病养生的呀！臣等救驾来迟，让娘娘受惊了，臣等罪该万死。受惊？若等你们这帮酒囊饭太来救，本宫的骨头架子都烂在泥里了。大将军，带上咱们攒下的银盐和全部物资，登船回京。末将领旨。再见了，荒岛。
爱妃，爱妃受苦了。朕听闻海难，当真是忧声如焚。那荒岛尽是毒虫恶兽，爱妃是如何？皇上，臣妾此番能活命，全凭身边的一位奇女子啊！您是不知道，叫苏青的女奴，不仅让全军天天吃上银盐净水，还荒岛里盖起了树屋。最要紧的是，前些日子海盗夜袭，苏青假死潜伏，配出神药救大将军和精锐，这才让臣妾和宫女们免遭了劫难啊！皇上，若非苏青，臣妾与大将军绝无生还之可能。如此奇女子，乃是老天爷赐下的祥瑞，臣妾恳请皇上重重赏她。爱妃此言，当真没有半点夸大。启奏皇上，娘娘所言句句属实。臣在战场上厮杀多年，亦从未见过如苏姑娘这般的奇女子。若无苏姑娘，臣与娘娘绝无生还回京之日。好一个奇女子！传朕旨意，宣宫女苏青进宫面圣。朕要亲自瞧瞧这位力挽狂澜的巾帼英旨，皇上有旨，宫女苏青进宫面圣。宣苏青进宫面圣。奴婢苏青参见皇上。好一个苏青！瞧着这般气度，便知爱妃与大将军所言非虚。今日朕便要当着这满朝文武的面，重重赏你。即日起，彻底免除苏青及其家族底层奴籍，载入国子卷典籍，永世不得再续为奴。特赐封苏青为一品诏命将军，赏黄金1万两，赐京城内圈一品将军府邸1套，良田千亩，御赐金牌，钦此。臣妾苏青叩谢皇上隆恩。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皇上，您瞧瞧大将军的眼睛，一进殿就跟粘在苏姑娘身上似的，挪都挪不开了。这一路上，大将军为了护着苏姑娘，那可真是日夜不合眼。臣妾看呐，这两位倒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双璧人。爱妃所言甚是，既有情谊，朕便成全了这段佳话。特赐婚苏青与大将军，由礼部亲自操办，择日完婚。臣叩谢皇上隆恩，吾皇万岁万岁万岁万万岁！等等，什么玩意儿？赐婚？搞什么鬼啊！在现代，老娘是个连男人的手都没牵过，怎么一到古代，这连约会、看电影、互相表白的流程全省了？古代的办事效率也太恐怖了吧，连个实习期都不给！行吧，这恋爱看来只能婚后不谈了。臣苏青叩谢皇上隆恩，恭喜大将军，恭喜苏姑娘。是不是御赐的白玉粥9必必？爷呀，这驾手从街头排到街尾，后头的还没出巷子，前头都快到郡府了。大姐，你今天真好看，就像画里走出来的仙女一样。如今大姐是一品香君，嫁的又是顶天立地的大将军。行了，你俩快把眼泪收一收，今儿个是大喜的日子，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受了多大委屈。吉时已到，请新娘子出阁。将军，花轿到了，您快去接新娘子啊！对，接新娘子。一拜天地，二拜高堂。皇上，您瞧瞧，这门婚事真是臣妾这辈子做过最对的媒了。爱妃所言极是，大将军英勇，苏青姑娘睿智，此乃天作之合。夫妻对拜。待会儿我是该拿出现代女性的落落大方，还是学着古代侍女那般装个娇羞？这业务我不熟啊。苏姑娘，不对，夫人，我这便为你揭盖头了。大将军在战场上杀伐果断，怎么进了洞房，说话倒像个小孩子了？难不成本姑娘还能吃了你？
将军，你要是再这么看下去，我这脸上怕是要被你用眼神戳出2个窟窿来了。苏青，本将是个粗人，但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定以性命护你周全。若负了你半分，叫我万箭穿心，不得好死。行吧，这么帅气的脸，还是个大将军，老娘怎么算都不亏。萧大将军，誓言我可记下了，那这恋爱过程，婚后必须规规矩矩的陪我补上了，听见没有？好，夫人说什么便是什么，本将陪你补一辈子。